我们产品出了问题，还在调查，而且也不能说就是于浩然的问题啊。您先别激动，据我们了解，这次事故的负责人就是于浩然。鼎华呢，希望延缓公布事情真相，这个我们理解，也不会干预，但是相应的调查我们还要尽快展开。那个是这样啊，首先我先表个态，我们肯定会全力配合你们工作。但是呢，我有个疑问，就是，就算于浩然是故意的，他也是对我们公司造成了损失，我们会保留起诉和不起诉他的权利。我不太明白为什么国安要介入这个事情呢？鼎华这一次的事故，牵扯出来一系列的问题。我相信林总还有邹教授也都跟您沟通过了。我们国安一直怀疑，有人想针对鼎华的技术下手。那谢谢您的配合。啊，对了，出了事之后，我们把于浩然安排在职工宿舍，你可以去那儿找他。好，我来送你。替我送一下。好的。小杨，哎，勇哥，我已经拿到录取通知书了，我现在给你送过去呗。你在雨山吗？哎，我在。哎呦，真是谢谢你啊，还得让你亲自跑一趟。没事，那一会儿咱们见面聊。哎，好，挂了啊。哎，再见。Tracker under my car. Are you sure that you didn't expose your identity? Don't
He's the only person can do the following work I gave to him. He's also can give the camouflage for my man in Dinghua. So he's really important. Please, put the tracker back and wait for my message. Fair enough. Take good care of yourself. 哎呦，哎呦，小杨，哎，勇哥，停，好，里边是吧？哎，里边，好，在这边坐，等你呢。哎，咖啡我都给你泡好了。哎呦，走，走，我坐这儿，勇哥。哎，对，我来吧。哎，来，走，走。哎呀，还得让你亲自跑一趟。哎，应该的。勇哥，哎，货真价实的录取通知书，您看看。但是现在时间有点紧，咱们最迟后天出发。哦，